我爸出来倒尿桶呢，哥姐上们。马上要开炮了啊！这是在我自己家的门口，哥姐刷们，我们这里就是10里8村的人都上我们这里来爆爆米花，知道吗？知道不知道呀，哥姐刷们？我告诉你们，你们就知道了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是我10里8村的人，如果你是我附近的，然后你还没找我报过，你是我的粉丝，你可以来找我报，我不给你要钱啊。在这里没人买，家家户户都有棒子，都是自己来加工，谁舍得买着吃呀？就是去。